今年是这个我们说强盛一年，这几天大家呢紧盯的就是巴威台风。对，巴威台风，来势汹汹的感觉耶，是来势汹汹啊！但是呢，你看我都悠游自在。对，你看这个周休假期，我就呢珍惜着美好的天气，对不对？然后从容容的，是不是从从容容享受阳光？对，然后去练习跑步啊，欣赏呢路边的花草。你看多么开心！在担心什么？不用担心啊，因为呢，我们气象团队啊，一定会为大家好好的呢，这个手势这个呢，巴威台风。不过说实在的哈，已经到今天了，我们也要来看看啊，这巴威台风啊，现在到底变多强？好，我们来看看它到底会变得多强？多强啊！来，我们就来看看了。来，这一张呢是啊，这个卫星云图啊，而且呢，你可以看到这是最新的哦。各位观众朋友，这是最新巴威台风哦，修腾腾的。我们透过啊，这个向日葵卫星啊，捕捉到的就是巴威台风它现在的一个结构，环流的结构。那你可以看到它的中心现在呢，有没有整个呢最强的环流？现在横扫的就是关岛了。哇，这台风现在有多强啊？事实上，它现在近中心的最大风速来到了每秒58公尺啊！然后呢，整个暴风半径现在已经来到320公里喽！这么大一个台风，很大哦，而且你看美不美？如果呢，我们今天啊，完完全全就台风它的结构这个角度来看，说实在，巴威台风啊，还蛮美的，真的有这种王者的姿态啊！你可以看到整个环流非常的广然后螺旋的形状，然后呢，它的这个中心的环流有没有？结构非常的浑圆扎实，这台风眼深邃而且呢，它还会更强啊！预计它过了关岛之后啊，整个海水的温度还是非常的理想，海水里面的热含量还是非常能够继续的供应它，所以它还会在度的2次增强。这2度增强啊，预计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目前啊，预估可以来到63公尺，而且呢，它的这个7级风暴风半径啊，可以来到350公里。好了，如果预报到这样的一个最强的强度情况之下，它是绝对有机会挑战今年以来的风王，因为到目前为止的风王是谁？新乐克。那新乐克当时呢，它最强的时候，近中心的最大风速每秒是60公尺而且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350公里，所以呢，如果它真的可以增强到每秒63公尺，那它就有机会挑战今年以来的风王成功。好了，那接下来呢，当然了，大家最近啊也一直在讲啊，说哎呀，它会不会是历年来最强的风啊？台风啊，我们来看看西北太平洋到目前为止以来最强的台风到底是谁？2020年的这个天鹅台风，当初近中心的最大风速每秒65公尺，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200公里。所以呢，如果就这个通常我们在讲强跟不强这件事情，的确都要看近中心的最大风速天鹅2020年，然后再往前走，2010年的梅基台风也一样是呢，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65公尺。如果按照这个来看的话，那好像目前的预估就差那么一些，所以呢，这个巴威台风有没有办法挑战历年来最强，我们还得再看一下喽。韵涵。好像在盛一年有台风的话，都会特别强，对不对？的确是啊，因为呢，在这个强的盛一年呢，最主要它的那个台风生成的一个特色就是什么？它在很远的洋面，就好像现在它远在关岛啊这边，其实呢就已经在形成发展了。那呢，盛一年啊，强盛一年啊，海水的温度又高又热，所以它绝对在这么长的一个距离当中，它绝对可以慢慢的
好好的补充它的能量，增强它的强度。所以往往啊，在这种圣婴年啊，这个台风的威力啊都是非常强的。但是来跟不来，那就不一定喽。对，现在大家都很关心这巴威到底会不会来到台湾呢？坦白讲，上个礼拜淑丽是一直不想面对，到现在呢，我觉得要开始面对现实了。所以呢，我们先来看看啊，今天是礼拜一，世界各国的路径看法又是如何呢？来，这个呢是国家灾防中心 NCD 啊，就这个世界各国的一个路径啊来做啊这个巴威台风它的路径的一个预测显示。好，那这中间最要大家看的就是呢，这里啊结合了台湾的海上警戒有没有警戒线？那我们就来看了，现在呢巴威台风啊，它的方向是朝着西北西走，这个速度的话呢，每个小时21公里，其实是非常稳定的在行走，因为它够强，所以它自己其实就自带风向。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喽，它这样走到什么时候呢？其实呢，要到啊礼拜4之后，逐渐的接近台湾了。我们可以看到礼拜4的时候呢，它其实呢就差不多慢慢的走，到了礼拜5，暴风圈预计啊就可以来到350公里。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在礼拜5的中午，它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海警线。世界各国呢目前路径的看法，你可以看到，其实呢趋势上是差不多一致的，但是呢还是有远跟近的差别然后蓝色的线呢是台湾，浅蓝色的线是日本，那橘色线是美国。你可以看到，其实越靠近台湾的时候，分歧就越大。有没有？所以呢，到底它怎么来？其实呢，越到后面，差不多呢，在礼拜3之后会是一个关键的时刻。好了，那我们呢可以看到，反正呢，不管它怎么走，因为它范围很大嘛，所以呢，事实上它的这个暴风圈是会接触海警线的。那这一次来看的话呢，差不多预估啊，在礼拜4的上半天就会发海警。如果按照它接下来会北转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暴风圈还是会笼罩半个台湾。那么因此气象署也预估喽，礼拜4的下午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所以呢，目前看起来啊，这样的一个趋势是海警也逃不过啦，陆警也逃不过。但是淑丽必须要讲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当它其实来到了台湾附近的时候啊，其实它的强度会减弱，差不多就是一个中台的上限跟强台之间的强度，不会像现在这样子，哇，会超级无敌强，不会，因为它越靠近台湾，第一个风切大，第二个海水的温度不能够再支持它了，所以它的强度是有机会减弱的。第二个，它是会往北转的。这北转是怎么一回事？因为巴威台风它非常的强，它够强，所以它不太受太平洋高压的影响，所以甚至它往北转之后呢，甚至就把这个太平洋高压给挤上去了。到底有没有这样的机会？我们真的要看哦，韵涵。但接下来怎么做？我们现在不是有 AI 吗？AI 来算一下这巴威的走向会不会比较准啊？所以啊，这一次啊，我觉得很有意思。当我们在看各国模式的时候，我们有分传统，那现在什么都要 AI，所以也有 AI 的模式。以往我们在看啊，你还记不记得？每次我们在讲台风啊，以往我们都会讲欧洲模式，对，美国模式，甚至后来我们还会讲一个德国的模式，对不对？对。好哦，现在我告诉大家，还跑出了 AI 模式，而且各国的 AI 还都不一样。对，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来看，到底谁的模式在电脑game到底谁比较强？来，我们就进一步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喽。来，这一张图啊，非常的有意思啊，这是各国的模式啊，所呢综合在一块的一张图，非常难得的一张图。好，那这里面呢，我们要看2个点，一个就是美国的传统模式跟欧洲的传统模式，这都是以往我们在参考的，对
对不对？但是现在有 AI 了，不一样了。所以呢，有没有看到哦？除了这个红色的欧洲传统，还有咖啡色的美国传统之外，来，现在草绿色、黄绿色的是美国的 AI， 紫色的是 Google 的 AI， 然后呢，桃红色的是欧洲的 AI。好了，这么多的模式呢，那只要看什么？我们只要看哪一条线。好，那这里面你仔细看哦，来，各位观众朋友，你仔细看，现在就变成了传统模式跟 AI 模式两大对决。因为呢，传统的模式啊，包括了欧洲跟美国啊，这样看起来做的，从之前到现在看没有太大的改变，都认为呢，巴威台风是会登陆台湾的。哦，你看哦，美国的传统模式它做起来的话，它是呢几乎啊在登陆台湾北部，有没有？哦，那欧洲的模式呢，是比较北边，有没有？是在靠近基隆北海岸这边登陆，然后呢，美国的传统模式呢，从北花莲登陆，然后差不多从新竹这样子登出啊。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呢，这个 AI 模式。AI 模式不认为会登陆哦 ，AI 的模式哦，你可以看到它往北偏了。这往北偏是为什么？是因为 AI 的模式算到了一个东西，算到了什么东西？就是算到了呢，巴威台风它够强，有没有？它自带风向，我不需要靠你太平洋高压，我其实自己我就可以转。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北转的向量就跑出来了。这就是为什么 AI 的模式跟传统模式从头到尾走的都不同调，这就是让呢我们气象人员很伤脑筋。我到底要相信传统，还是要相信 AI？ 在这一次的巴威台风当中，我们呢就一直给它继续看下去，就可以见分晓喽。约翰，但是大家想知道的是，好，不管它路径怎样，对台湾的风雨，雨会很大吗？现在目前看哈，就是虽然它北转啊，除非呢它北转的非常这个角度非常大，不然的话，我们说了，目前看还是呢这个海上警报、陆上警报还是会影响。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中部以北就要注意喽。那周五的时间，周六这2天是不是风雨最大？好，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礼拜的天气趋势，来告诉大家，在礼拜3之前，天气是非常晴朗又非常炎热的。好了，礼拜4开始，台风逐渐的接近，风跟雨的情况就明显增加了。那我们呢，从雨区预报你就可以看得非常清楚。我再过来一点，有没有？大家有没有看到？就是礼拜1到礼拜3，主要还是以午后降雨为主了。温度你可以看到，礼拜1到礼拜3几乎全台几乎西半部35到36度，东部31度，甚至这里面还不排除有比36度更高的温度。好了，礼拜4呢开始环境呢偏东北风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有没有间歇性的风？跟雨就开始慢慢出现了，尤其雨的部分是外围环流、外围云系带下来的这个时候还是会有下一些雨。那南部这边主要还是午后雨为主，但是呢，周4之前的雨都不明显。好了，5跟6是台风最接近的2天，那最接近，尤其是在礼拜5的下半天到礼拜6的下半天，目前看起来就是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刻。这个时候呢，整个中部以北要特别注意了，风跟雨应该都蛮强的。尤其呢，如果它从台湾的北边海面这样过去的话，那这样子逆时针扫下来，告诉大家，雪山山脉的迎风面的山区是雨最多、最大、最明显的地方。无论如何，趁着好天气，我这个提醒就是呢，尤其在北部的山区，一定要先做好准备来了。那当然了，礼拜天其实台风走得很快，台风就逐渐的远离了。虽然礼拜天还是有雨，但是就没有像礼拜5跟礼拜6这么强、这么明显了。韵涵。那接下来更详细气象资讯，再把时间交给淑丽了。好了，那我们就赶紧来看看喽，把握呢接下来的气象时间这是大稻埕的渔人码头，阳光灿烂。好啦，讲了这么多，大家有消化吗？来，我们赶快来看看7月6号，今年礼拜1一开始呢，我们就先来看看现在外头各地的天气状况，还有温度如何因为呢，待会大家要上班上课，今天可以数灯哦。哇，今天几个灯？1个灯、2个灯、3个灯、
人4颗灯5颗灯呢。然后温度上来说，现在本岛啊一南一北，吉马台北跟高雄啊，现在都是27度了。台中跟花莲现在25到26度哦。离岛地区天气也好得不得了，从马祖、金门、澎湖27到28度。那今天呢，大家要出门还是赶紧啊，告诉您哦，要注意紫外线哦。来，紫外线预报今天不是过量级，就是危险等级，因此记得防晒要做好。当然，从卫星云图当中啊，我们要来告诉大家，刚刚台风已经讲很多了吧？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这8威台风的全貌哦，就是长这个样子，它还会再增强啊。好了，不管呢，把握当下最重要。今天主要还是受到太平洋高压强势的影响。当然，今天的高压跟上个礼拜比较起来，稍稍减弱一点点，但是呢，风场吹的是偏南风，所以既晴朗又热。所以从雨区预报呢，我们就提醒您哦，今天嘛是有塞巴后的哦，从各地的山区、近山区，还有大台北地区，看起来今天都有机会下午后雷阵雨，甚至午后的大雷雨。那从地面天气图啊，我们提醒您注意喽，台风啊这样子慢慢的走，差不多呢，在礼拜3开始，沿海就有长浪，所以海边海上的活动，礼拜3之后就尽量避免，甚至呢，山区的活动也一定要注意哦，也一定最好要避免了。今天呢，温度很高哦，很多地方从北部、中部、南部，甚至东半部地区都不排除有些地方会有36度以上的高温。所以接下来我们呢就提醒您，最后呢这个数据带啊，我们刚刚已经有看过了，我们直接就提醒大家几件事情喽。第一件事情，天气非常的邪乱，所以今天防晒多喝水非常的重要。当然喽，8威台风来势汹汹啊，后续会怎么变化，我们会持续为大家做观察。只不过趁着好天气，也麻烦大家赶快先做好防台的工作喽。